讀形象設計當然是要看多一點，因為你不可以真的在個框框裡面看本雜誌就覺得我可以做一個形象設計師，你真的要望，譬如行街都可以的，那些人穿什麼衣服啊，平時穿梳什麼頭啊，有什麼化什麼妝啊，你要了解個整體的事，那你覺得啊原來這樣配搭出來是可以的，那我就嘗試，即不可以只是看一樣東西，其實看多一點，尤其是真的要放眼世界，去多一些不同的地方，在當地的人穿什麼衣服，化什麼妝，整什麼頭髮，你會了解當地的文化，是了解當地的文化先去再研究那個服裝，因為其實 很有影響的，譬如歐洲人為什麼穿一件 trench coat 一條牛仔褲一對波鞋就已經很瀟灑了，因為他們文化上的不同，他們可能去日本你覺得哇很浮誇的，那些人都戴了帽子、set 了頭、不漂亮都不出街的，是每個地方的文化那種特色，那你吸收了那樣東西就套在每個人的模特兒或者是自己身上先了解了，那是慢慢去憑經驗，這個是我覺得是放眼世界很重要的，總之你將不同的元素放在一起其實都是一個很好的火花，所以其實大家真的要勇於去嘗試。好了，在這裡鼓勵一下所有新的對於個時尚界的學生的少少鼓勵啦，你們真的要大膽一點，看多一點了解多一點不要怕不要怕，最重要是自己的誠意，對這個時尚的誠意，還有最重要真的要勇於去接受一個新的挑戰，我覺得是時尚界的東西其實是很色彩繽紛的，任何東西都是放在身上元素就是都是 OK 的，所以憑你們的直覺啊主觀的東西放在身上可能有個新的火花。我覺得現在年輕人呢最重要呢憑自己興趣啦，最重要是喜歡那樣東西，不要由人家學那樣東西我要跟著去，其實了解自己適不適合這個行業或者是這個工作，我覺得是用膽量去嘗試，即是很多不要聽人說，最重要是自己本身是本身的 character， 即是想去做的東西就去，不要受人家的你不要做這件事啦不得的，那就怕了，我覺得是沒有膽去做這件事呢就是不行的，放膽去做，放膽做你理想的心目中 的行業，我覺得是不怕的，不得就再試咯，不得就再試其他咯，你不試就怎麼知道呢，所以我覺得是很鼓勵鼓吹現在尤其是現在這麼多渠道這麼多平台給你們發揮，你們可以做你創作性創意上的誇張的東西出來，那可能人家會接受的，現在因為什麼人都會接受，只不過夠不夠膽去嘗試而已。